大家好，我是小春哥。那今年呢，致电测试了很多的电视，在解答了很多疑惑的同时，又增加了更多的未知。总结我们对这一段时间电视的学习和研究，致电呢推出了一个电视选购的清单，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。那开始之前，咱们先来简单的说一下电视的竞争局面。品牌方面，小米大举价格屠刀，冲在最前面，海信、创维、TCL 紧随其后，三星呢和索尼占据高端。在国外高端电视中大行其道的 LG 的 OLED 在国内的占比呢反而不多。尺寸方面，55寸和65寸成为主流，占据了半壁江山。所以半年之后，我们对电视的看法还是没有变。第一，相同的价格买大尺寸，尺寸带来的观影震撼绝对超过画质带来的体验。第二，高手出招，每一掌都是钱，日常观看 4K 高清的小米电视其实就够用了。第三，面板层面而言呢，现在京东方、LGD、三星、华星光电等厂商在面板上的集中度越来越高，所以呢，除了 OLED、QLED 等在技术方面改进带来的代际差异，差距其实并不大。那么小春哥呢，今天这个清单是从性价比的角度来为大家的电视选购做一些盘点。凭借超高的性价比，小米已经一跃成为国内销量最高的品牌，推荐大家选购最新的 Pro 系列。那这个呢是四系的一次改善型的升级，改进了面板和 CPU。 这个系列呢包含了43寸、55寸和65寸三个型号，全系呢采用了金属机身，并且结合 TV 版的 MIUI， 视频的资源也很丰富。作为刚刚发布没多久的产品，最大的升级点呢就是定制的 CPU， 不仅主频更高，操作更加的流畅，而且呢还支持 HEVC VP9 格式的 8K 视频的解码。在 5G 来临的前夕，一台能够支持 8K 视频解码的电视一定可以让你更好的跟上时代潮流。当然如果想买尺寸更大一些的，就可以考虑红米的70寸，性价比呢比小米更进一筹。70寸的电视售价只要3000元出头，产品的亮度色域都是主流的水平，色彩准确度甚至超过我们的预料，再加上结合了小米的 AIoT 技术，可以控制家里的智能电器，非常适合作为年轻人的第一台大屏电视。稍微加一些预算，海信和 TCL 也有一些性价比比较高的选择。 TCL 的 V6 系列包含了43、55和65寸，这个系列呢已经属于电视中的中高端产品，在 CPU 配置上采用了两个 A73 和两个 A53 的四核配置，性能强劲，而且呢还拥有运动补偿的功能，可以对帧率不足60帧的视频进行插帧的优化，让画面看起来更加的流畅。存储配置上，43寸是 2G 加 8G， 而55寸和65寸则升级到了 2G 加 16G。 而且呢这款电视没有开机广告，对于开机广告特别敏感的可以选择这款。想要画质更好一些，海信的 17D 同样采用了两核 A73 加两核 A53 的四核配置，也带有运动补偿的功能。此外呢还有广色域的技术，颜色上更加的鲜艳真实。尺寸上呢包含了55和65两个版本，而且呢两个版本都采用了3+32G 的存储配置，优于同级别的竞争对手。65寸的机型以上呢还有分区控光的功能，通过关闭部分区域的背光来进一步提升画面的对比度，使画面看起来更加的通透。除了上面的这些选择，销量没有那么大的东芝现在也主攻性价比。东芝的 U5900C 有43寸、50、55寸和65寸四个尺寸的选择，同样是两核 A73 和两核 A53 的四核配置，性能很强，全系列都采用了金属机身，而且都带有运动补偿的功能，从价格上来看性价比还是比较高的。如果对于 HDR 特别的在意，那么东芝 U6900C 系列提供了还算不错的选择，包含55、65、75三个尺寸，前系列标配运动补偿和分区控光这两个高阶功能。其中55寸呢为69个分区，65寸呢是120个分区，75寸呢更有多达160个分区背光。在辅以广色域技术和峰值800尼特以上的亮度，它的画质呢在这个价位段来说已经非常的优秀。当然了，因为过于追求性价比，采用四个 A53 的四核 CPU， 性能就稍微的差一点，系统运行过程当中会出现一些小的卡顿。如果想要一台各方面都比较均衡的电视，对于价格又没有那么的敏感，但是呢还是想少花钱多办事，那么华为荣耀和三星则提供了两款还不错的选择。华为荣耀的智慧屏目前呢只有55寸这一个尺寸，
配置上面呢，普通版和 Pro 版都是两核 A73 加两核 A53 的高性能四核配置，两款均带有运动补偿的功能。不过 Pro 版呢带有条状的分区控光。声音上面，荣耀智慧屏采用了四个10瓦的扬声器，无论是响度还是临场感都非常的不错。Pro 版本呢升级为6个10瓦的扬声器，并且存储空间也多了一倍。顶部的摄像头可以作为视频通话使用，并且呢两台电视都支持和华为或者荣耀手机互联互通。那华为或者荣耀手机的用户可以优先的关注一下。三星的 RU7700 则是三星终端机当中最值得推荐的一款，有优秀的运动补偿和分区背光，同时呢 HDR 的效果也很优秀，画质上面甚至略超自家的 Q60 和索尼的 8500G。唯一的缺点呢，就是采用三星自己的系统，软件的丰富度和开放度都有一点限制。好，少花钱买大的性价比的电视选购就说到这里了。那稍后呢，小春哥还会对高端的主打画质的电视做一下推荐。我们下期再见。